背向终点，要如何知道目标是否达成？残疾人赛艇项目是一项运动员背向前进的水上运动，运动员手握桨柄，拉桨、推桨，循环往复，舟艇如离弦之箭一般在水面上飞驰前行。杭州亚残运会赛艇项目共设三个级别的五个小项， PR1 级的舟艇安装了带有背部支撑和捆扎带的固定座椅， PR2 级的舟艇使用固定座位，PR3 级的舟艇使用滑座。心相约，梦闪耀，在背向而行的航道上，巨力挺过终点线。